新竹市长高虹安被指控担任立法委员期间诈领助理费高达了46万元，而他的四名助理呢，在之前都已经遭法官传唤了。今天他是首度出庭，可以看到呢，稍早的时候他是穿着一身黑色西装，自己手抱着一箱资料。不过对于被问到是不是要认罪，以及是不是会担心市长任期做不完，他都没有回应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场状况。被指控担任立委期间是福报了助理费还有薪资，把这多余的钱呢通通拿去作为自己的私用，包括了吃饭、洗头还有购物，通通都是花这些钱，因此遭到起诉。不过呢，他的四名助理当中有三人是都已经认罪了，包括了管账的这个行政主任小兔，以及主任陈焕宇，还有法务主任陈玉凯，三个人呢在之前开庭的时候通通都是认罪，因此获得了检方向法院建请缓刑的这个机会。唯独只有号称台大十三妹之一的这个王玉文，他是不认罪的，因此呢，现在外界会相当的关注高虹安这次出庭说辞会不会和其他助理一样，或者是不是有其他不同地方。毕竟呢，这一次的出庭呢非常的重要，这个结果如果被判有罪的话，他就会停止下台。以上就来这种情况。